手动变速箱是双离合变速箱它二大爷。对，其实这个双离合变速箱啊，你要是往简单了说，它就是2个手动变速箱的齿轮部分加2个手动变速箱的离合器部分放在一起，就成双离合了。4档上5档，5档降4档的时候啊，会咔咔响2下。减速。它这个声音啊就好理解了，为啥呢？因为手动变速箱的响啊是换挡的时候它是同步器导致没挂进去响，它双离合变速箱呢也可以理解成是这个意思，2个离合器部分和2个齿轮部分相接，它就变成双离合了。这是一个变速箱的输入轴，这是另外一个变速箱的输入轴。手动挡变速箱啊。换挡的时候有声音呢，就是里边的同步器和波叉损坏。它这个啊，怀疑同样问题。这个啊，就是奥迪独有的一个托森差速器，这玩意儿啊，你是越踹越紧，尿性就是，真臭。你知道为啥吗？为啥呀？齿轮油都臭。就是这个齿轮组部分啊，响声怀疑是6档的，因为是5档升4档响。这部分呢，就是这个双离合的机械换挡部分。往简单了说啊，就是小轮带大轮完成低速档切换，大轮带小轮完成这个高速档切换。检查下来发现这个齿轮啊磨损了，导致的异响。为啥磨损了？磨损的原因啊是这个同步齿环尼龙定位滑套啊磨没了。为啥磨没了？磨没了。怎么磨没了？磨没了。